们是中心点这个单点，所有的中温9节全部的力量滚回单点，全部的力量滚回单点，这个力就出来了。所以我的脚是轻的。这个脚轻的可以怎么做？弓步向上，你看说，抓着向上，你看说，你看我们如果踏它，不会怎么样，我们是轻搭它。脚步轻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踏它，你再转它，把它站回。我们轻搭它。这个脚只是这样子轻搭，我的力量只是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我们的力量很用力的去搭它，我们是没用。我们力量到这边的时候是很轻的，好吗？好，你看你先抱一个脚，我们说抱佛脚，抱佛脚，这抱半天是没用。我们是贴给它踏脚，贴给它踏脚，是采用贴的力量，所以我们的力量是到这边贴，不是用力量去把它拉下去。所以很多人在讲说，甚至有很多练武的都会觉得说擒拿不用，为什么不用？你只能出其不意，别人用力了你就没办法。你很用力的时候，你要我做一个擒拿手的小蓝狮手来解释这一招。因为我们脸部拳这一招，一种是向前走，一种是向后走。我向前走的时候，我到这边，如果说我只是用手，他还有一只手可以帮助他。你看，跟下来是不是都没有办法用力了？可是我们不是，我们把他手下来的时候碰到他，是把力归回来，是把力归回来。好，因为你力归回来，他的力自己就会走。如果力不是归回来当中，你就会变成是跟对方比赛。跟对方比赛，他身体的力量有这么大，你的力量只有这么大，但是似乎是没办法，而且很多只能这样。你看，有这么大的力量。然后我们是怎么说？因为我们让武术里面除了这个之外，再进一步讲所谓内外空间。所谓外空间是指说我跟对方的距离，怎么去采用最好的一个身体的空间。第二个是内空间，内空间就已经进入比较玄虚的部分，就所谓的一个层次。这个可能我们就好像说我今天垫个脚尖，我垫着脚尖，我身体做一个内在呼吸的整合，我就可以做刚刚的外在的这个动作。好，或者说好，我就再做另外一个呼吸的观念。比如说我们一般人看到是我怎么用我的手很用力去打它。可是，在我们的武术里面不是这样子做，我们要求是一个整合。所以一个整合是说，我到这边整合出去，出了力，因为我力如果是用撞，大家去看关节震动，关节打，你怎么打？打到这里。可是我用传达，说这边说每个位置产生一股力量，产生一股力量。然后你看我现在这一股力量，我采用的是重心向上的打法。向上的打法，所以大家看一个边程，不要说看一个边程，你看这样他都不做大，好，因为这样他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这大概都没问题。可是这么大的力量经不起，经不起这样，并不是因为我这样的力比刚刚的那样的力用手大，因为我如果刚刚这样的力我用这样子，那就是这样子，很多帮他定五感了，好，就是蚊子在叮牛角一样，根本没有用啊！我们要的不是在这里，我用这边的力传达是让它甩离开，是我甩离开，所以我们连部拳变成是整个身体，只有3关9诀全部打开，你的身体这个边才有办法所有的力滚动往前传，否则的话你在那边，你是把这剩下最大的力量头身体，你的臀部、你的脚绝对都比你的手大。那你把大部分的力量都消耗掉了，做没有用的效率。好，我们就说一部车20年前跟现在，1公升可以跑多少？